剧本都写不出的综艺名场面。我说我都要哭了。哇，你先去，那你去这儿，在这儿哭。阿珍爱上了阿强。下一个哭的对象是谁？你先来呗。在一个有星星的夜晚，我准备好了。你不要看我写的信好吗？现在你可以看我人。OK， 好。飞机也从头顶飞过。记得你刘哥一直在。啊！祝马蒂可以在新的一次里千万要健康，千万要小心，千万要自由。流星雨，我不能。虽然我对那个称呼就是不是很乐意，要不然改一下。哥哥好。哎呀，然后现在这么熟练了啊、哎！我猜到了，他肯定会要这样的。夜空。最最亲爱的马哥，你不要看啊！你看什么？虽然说，时间走得慢一点，再慢一点吧，这样我们俩在一起的时间就可能更长一些。人生并没有什么意义。你别说。所以马哥可以跟我合，可以跟我合张影吗？可以、啊，记录一下你的二十一岁。天哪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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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耶！好吸引的方式啊！哇！好好好好好好。那他都跟你拍自拍了，你自己拿着录个 reaction 吗？那是爱情。好像从你生日的那一天开始，就开始预告这个星球上的。确实让生活。星球上的小生命们又要迎来新的开始了。哇塞，讲故事呢，开始故事。哇，一想到这里呢，我就总是会忍不住的开始笑。更加魅力。让年纪的增长跟亲人朋友的沟通都会减少，但我们不一样，依旧无话可说。哦，依旧无话不说。Hello， 马哥，又到了你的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好像别紧张。标准了吧？一个广东，一个广西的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。怎么还怕儿？哎呀，对，快乐的时光，欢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。又到了要说再见的时候了，我们就下一次见吧，朋友们。下次见吧，朋友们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阿布邦加布。